等了差不多三年，日本终于在今个星期开放自由行入境了，香港人终于可以回乡下尽情消费。不想带着这么多 cash 的话，用信用卡就最方便了。见到很多信用卡都可以换飞行里数，例如渣打国泰 Mastercard 的迎新优惠，声称两毫子可以换到一里， DBS 一张卡就可以换到国泰、英行、新行的里数，真是这么正。但是其实这些信用卡都有很多魔鬼细节，我们立刻跟你拆解一下了。